拜拜，我们下次见。你说我们是塑料节目的话，镜头怎么会就是对怎么还在播？我今天呢就要来开箱。哎，飞速只有356，怎么那么可怜呢？你不要讲出来，没有人知道哦。好了，3000了哦，看错了，其实都看得到。好，对，大家也听到了一个声音串出来，就是一个比较虚弱的声音。来，掌声欢迎任容萱。耶！我们爸妈有没有看？希望我妈会觉得说，哇，我怎么那么会生，两个女儿都那么漂亮。剩下最后十组，十组老弟没了。啦啊，今天你要买啥？今天你要买威亚，不，今天你要买王美露，我要自己做主哦，熟体 CD 有没有？熟体 CD 限量1031张，已经卖完了，所以哈，我们今天直播是做良心的，哎，某做公益耶。过年期间，过年期间很多人都来社群里面玩，嗯，其中有一些呢是现在正在考高中的学生，嗯，就大概落在14-15岁左右那样子。然后那时候我们就放了 SHE 的歌，然后就讲到 SHE 这个名字的时候，嗯，就是那个小妹妹就说 SHE 是什么，然后我就在底下回饼干。他说：“哦，原来 SHE 是个饼干品牌啊！你把我当 Oreo 了是不是？我是 SHE， 你把我当 Oreo，SHE，Rio， 虚 Rio。所以从此以后，在我们社群里面呢，SHE 就代称为饼干。拜拜，我们下次见。你说我们是塑料节目的话，镜头怎么会就是对？怎么会非常开心？还在播。”在播，那你为什么不关掉？我不是说拜拜了吗？这样装得很累耶。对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快啊！